深夜酒店遭劫，七八分钟时间，几十万就被搬走了。脸部使用丝袜进行的，没有痕迹，没有指纹，脚印的提取也不成功。蹊跷的录像，挣脱约束穿的这些透明胶带也好，那个充电器的那个线也好，都很轻松。疑点重重的保安，年仅21岁，竟然有2次前科。今日说法为你播出，内鬼。各位好，这里是今日说法，欢迎走进我们今天的节目。有20来个保安把守，而且还有保险柜，还有监控探头。按道理讲，这样的酒店应该是万无一失了吧？但是2011年年底，在福建泉州就有这样一家酒店被人抢了30多万元，到底是怎么回事？我带各位到现场去看一看。人事部办公室原本放保险柜的地方，东西少了，这个保险柜。遭抢的是泉州市石井镇的粤凯酒店，被劫走的是酒店的一个保险柜。保险柜里面有30几万的现金，以及贵重的一些物品。那么同时呢，在现场也发现用来捆绑这个保安员的白色胶带，还有那个充电线，门锁的破坏。没有指纹，这说明案犯戴着手套，然后脚印的提取也不成功。石井边防派出所的民警对案发现场进行了勘查，但是结果却让人有些失望。现场勘查很遗憾，因为当时保安报案以后，那个有一些保安，其他的保安来到现场破坏了现场。警方随即向当时值班室里唯一的一名保安冯毅了解了案发的经过。他说他正在值班，突然间呢，有一部黑色的车停在保安室门口，从车上冲进来4个人，然后呢，持着一个砍山刀威胁他，然后用那个胶布把他嘴巴封起来，用对讲机充电的线把他双腿捆起来。保安冯毅说，案发是在凌晨4点多，抢保险柜的有4个人，那几个人把他捆绑住后，就把放在人事部里的保险柜搬上了一辆车，开车逃跑了。他是等这些人走了以后，才敢挣脱绳子去报了警。他听不出，因为跟他讲普通话，听不出口音，听不出口音，只能觉得说有几个身材比较高大，第二个呢是年轻人。出事的这家酒店是当地一家比较大的酒店，被抢的保险柜就放在紧挨着保安室的人事部里，人事部和保安部就位于酒店大院的门口，平时除了保安和人事部的人，不会有别人来。钱款被抢让酒店的负责人很是着急。第二天员工要发工资，下班了之后就没充，刚好就这么一天，就那么巧的一天，就出到这样的事情了。当天放进保险柜里的工资款当晚就被人给抢了，这会是巧合吗？办案人员在随后的调查中还发现了更为奇怪的地方。这个保安室是跟人事部相连的，在我们赶到现场的时候，发现在放在人事部的一个保险箱不见了。这个保险箱除了这个保险箱丢失以外，这个例如电脑、这个打印机等其他等贵重的一些物品的话，都没有发现丢失的现象。人事部里几乎没有任何翻动过的痕迹，可以说除了保险柜外，连一张纸都没有丢。这伙人似乎就专门奔着保险柜去的，这可不像是一般的抢劫案件的手法。那么这到底是一伙什么样的人呢？警方发现保安室和人事部里都装有监控探头，监控录像能给办案人员提供什么样的线索呢？
凌晨四点半左右，你看四名歹徒持着开山刀进入保安室，把当天晚上当班的这个保安控制住了。录像中呈现出来的和保安叙述的基本一致，这几个歹徒面部似乎都带着什么东西，看不清容貌。他们控制了保安之后，其中一个人就撬开了人事部的锁，直奔保险柜。就随后又进来一名犯罪嫌疑人。这从这个画面就可以很清晰的看到，这个犯罪嫌疑人全部用这个丝袜罩住了头部，因为这个保险柜它是底下有轮子的，两个人直接可以给它挪动，可以抬走。这几个人把保安推到了人事部捆绑以后，开车逃离了现场。酒店门口还有一个摄像头拍下了他们逃跑时的情景。作案的车辆，我们看不到它的整个品牌款式，只看到应该是黑色的保险柜就在这后面。从监控录像中可以看出，这伙人对人事部的情况似乎非常熟悉，显然这是一个精心预谋的抢劫案。目标很明确，那个是直奔保险柜的，这个脸部使用丝袜进行的这个遮挡，这个应该是怀疑或者是知道这事情，知道这个里面有监控，或者是怕被人家认出。案发的粤凯酒店位置比较偏，案件又发生在凌晨四点多钟，警方在附近的走访中并没有找到目击者和其他的线索。这伙人到底从哪儿来，又跑到哪里去了呢？他们怎么会对酒店里的情况那么熟悉呢？第一个反应就是会不会有内外勾结的这种可能。而目前唯一能够提供线索的只有监控录像，警方决定就从这里寻找突破口。在反复观看监控录像后，警方首先发现当天值班的保安冯毅似乎有些不对劲儿，好像有点配合，不会挣扎，不会反抗，而且事后他在挣脱约束穿的这些透明胶带也好，那个充电器的那个线也好，都很轻松。挣脱捆绑以后，这显得很镇定，一点都不慌乱，也不像受到惊吓的这样子。最让办案人员感到不解的是，在保安冯毅已经摆脱捆绑之后，他并没有及时报警。财务室里面就有电话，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这个保安呢没有用财务室的电话及时的进行报警，而是显得不慌不忙的走出了财务室。冯毅真的会是这伙歹徒的内应吗？酒店的保安队长说，其实当天值班的保安本来应该是两个人，刚好那天晚上夜班有一个生病了，所以说有点不舒服，所以说我们就临时决定叫他先回去了，所以说就留下了小峰一个人当天晚值班。刚好有保安生病，刚好有30万元存入了保险柜，歹徒就闯了进来，还直奔保险柜，冯毅的嫌疑骤然上升。办案人员决定立即对值班的保安冯毅展开调查。小冯他是四川人，19岁，那么在这个酒店工作有2年多。但是警方从冯毅的同事那里了解到，冯毅平时似乎还不错。当时小冯案发之前呢，是夜班的领班，夜班的班长，所以说工作能力是工作和文处是非常好的一个小伙子。酒店的员工反映，冯毅为人很老实，工作踏实，没有发现有什么特别的情况。那么冯毅的社会关系会是一个什么样子呢？警方又走访了一些其他人，进一步了解冯毅的情况。那么他交往除了他的父母亲之外呢，这边还有个女朋友，但是他的生活还是比较单调的，个人也没有什么不良嗜好。办案人员了解到，因为是外地人，冯毅的生活圈子并不大，除了上下班就是回家休息，与当地的年轻人并没有过多的接触。通过对他的调查和周围人的反应，冯毅的嫌疑渐渐被排除了。不过有一点让警方很是疑惑，如果不是冯毅和抢劫嫌疑人认识相互勾结，那么为什么劫匪没有伤害他，对他的捆绑也那么松散呢？
而他在轻易挣脱之后又为什么不急于报警呢？只能说停留在很纳闷，百思不得其解。当我们问及保安为什么你不使用保安室的电话报警时，他也回答不出来。其实后来一想是懵了，是懵了。一句看似平常的回答，经常会有一些说同学过来酒店这边找他玩，大概年龄嘛也跟他差不多。一辆神秘行进的汽车，这部车曾经两次来过市井，案发的时间也来过市井。内鬼今日说法继续播出。至此，这个最有嫌疑的保安小冯被排除了。可是让警方感到纳闷的是，这个犯罪嫌疑人怎么就那么会挑选作案的时间呢？他怎么就那么熟悉酒店里到底放钱的位置在哪儿呢？这明明就是一起内外勾结的作案，但是为什么在酒店内部的调查却没有任何的进展？警方决定把案件重新再进行一次严密的梳理和分析。从整个监控录像，我们真的是看了无数遍，我们感觉这绝对不是流窜的作案。他对整个结构、对监控录像的这个范围啊，非常非常之清楚，也没有任何盘问当班保安的过程，目标非常明确，砍锁、进门、搬箱、上车、逃窜，就这么几个动作，七八分钟时间，几十万就被搬走掉。通过反复观看监控录像和分析这伙人的作案手法，警方再次明确了这一起案件绝不是简单的流窜作案，一定是有预谋的。先前推断的内外勾结的可能性依然存在，警方决定继续按照这个方向追查下去。一组就是从粤凯的人事部的人员开始调查起，一组是从车辆开始排查。警方再次找到了酒店的经理，希望他能够提供更多关于酒店的情况，尤其是保安和现金的存放情况。我们保安差不多有19个人，那每天的营业额，像娱乐部的营业额呢，每天那凌晨2点下班了，那之后呢，就说都会放到那个保险柜里面，那第二天才能去存。酒店的经理说，平时负责保管钱款的是酒店的出纳，每天的营业额都是先由他放进保险柜，第二天再存到银行。为了安全起见，保险柜特意设在了保安室的隔壁，要进入放有保险柜的人事部就必须先经过保安室。因此人事部保险柜里有现金的事几乎所有的保安都知道，而如果做内应的不是保安，那么会是保管钱款的人吗？有可能接触或者是了解这个现金流通的这个人员，我们都逐一进行排摸。那人事部里面就2个人，一个是老板的妹妹，一个是老板的妹夫，对所有的保安，一共整个酒店有19名保安进行一个彻底的详查。民警首先排除了财务管理人员作案的可能，而通过对酒店里19名保安的全面排查，有一个保安进入了警方的视线。这名保安呢，年仅21岁，竟然有2次前科。这名保安叫傅培元，就是当地人。警方再次找到了酒店的保安队长，向他了解保安傅培元的情况以及案发前后他的行踪。傅培元的工作能力比较强，然后说上进心也比较有上进心，工作有不到2个月，然后呢跟同事之间呢关系也非常密切，也非常友好。酒店的员工对傅培元的评价还都不错，并没有什么不良的反应。但是调查中保安队长的一句话引起了办案人员的注意。但他呢经常会有一些说同学过来酒店这边找他玩啊，说偶尔一个星期呢来个1次2次这样子，大概年龄嘛也跟他差不多，也就是19岁，这样子。同学20岁左右，出事前来过保安室，这和监控录像里出现的几名嫌疑人在年龄上十分吻合。难道给嫌疑人做内应的会是保安傅培元吗？经过进一步调查，警方又了解到案发的第二天来接冯一班的正是保安傅培元，他对头天晚上值班人员安排情况非常清楚。而恰恰就在这个节骨眼上发生了枪击案，民警们觉得事情绝不会就是巧合那么简单。
随后警方对保安副培员展开了更为全面的调查，果然有了新的发现。这个保安有一个谈了一个女朋友，也是在酒店当服务员的，在他月工资只有2000块的这种情况下，竟然这个女朋友有新购进了一部苹果 iPhone 4的手机，同时呢还买了一条贵宾犬，这条贵宾犬至少也是要1-2千块的，这跟他的收入是完全的不符。那么保安副培员在案发之后出手突然大方的情况是偶然还是另有原因呢？此时警方回忆起案发之后保安副培员的一些举动。案发之后他也非常配合我们的工作，而且呢还会给我们提供一些信息啊，比如说这个保安又跟谁联系了，又怎么了，一些信息，一些小问题会向我们反映。为什么副培员会这么积极的帮助警方？他是真的想协助警方尽快破案呢，还是另有企图呢？就在警方决定要对副培员进行调查的时候，副培员突然请假了。这名保安呢请假2次去了厦门，了解他整个请假状况，以前他都没去过厦门，越发觉得疑点重重。就在保安副培员的嫌疑不断增加的时候，寻找那辆嫌疑车的侦查员也有了重大的进展。在安海，晋江的安海那边有个卡口，抓拍到一张比较相对比较有价值的，对我们破案也起到比较关键作用的那个嫌疑车辆的照片。这张抓拍到的照片显示，案发后不久，一辆黑色轿车出现在与石井镇相邻的晋江市，而他的车牌号竟然被故意的遮挡住了。车牌明显的被光碟给遮住，你无法判断这个牌号的真实牌号的情况，所以呢我们还是要把车给找出来。由于夜里光线非常差，这辆车究竟是一种什么款式的车，警方一时无法确定。如果能推断出车的款式，无疑会缩小侦查的范围。通过仔细的观察，警方想到了一个办法。我们看不到它的整个品牌款式，只看到应该是黑色的，那么轮胎呢，倒是看得整个轮胎的这个轮廓看得挺清楚的。后来我们就请修理厂的汽车修理厂的师傅来帮我们进行判断一下这什么车呢。后来他也比较大胆的推出，要么就是起亚车型。但是这种款式的车在当地实在是太多了，究竟应该到哪里去寻找这辆车呢？经过讨论分析，办案人员判断，如果这辆车真的是那辆嫌疑车的话，那么有一个侦查方向有可能会找到突破口。如果是嫌疑人，他不会用自己的车辆去作案，是不是在我们有在考虑，是不是因为现在租车行业比较发达，是考虑是不是有用去租赁公司租车来作案。警方决定从晋江的汽车租赁公司开始排查，通过大量的走访工作，他们终于在一家公司里找到了一辆很符合嫌疑车特征的汽车。这是一辆黑色的起亚轿车，车牌号是闽 C8121G。 那么这辆车究竟是不是那辆参与抢劫案的嫌疑车呢？这部车呢，我们通过调取它的 GPS 线路图发现，这部车曾经2次来过石井，案发的时间也来过石井，这一下子我们欣喜若狂。如果这辆车就是那辆嫌疑车的话，那么租车人很可能就是参与抢劫的嫌疑人之一。当时他只一个人过来，大概20多岁，就头发就有电过的。租赁协议显示，租车人姓郭，河南人，在晋江当地工作，但是通过调查，郭某并没有作案时间。不过郭某说，车子租来之后就被一个朋友借走了，那个借车的人叫陈培成。这个陈培成立刻引起了警方的注意。那么我们查了一下陈培成的资料，这个人是跟酒店的这个保安小付是同个村庄的，而且关系很好。这下子我们感觉疑点更大了。至此，这辆嫌疑车确定了下来。
通过对于案发当天这辆嫌疑车的行动的调查，发现他在案发当天确实到过石井镇，而且经过辨认，发现借车的陈培成恰恰就是之前到酒店找过保安傅培元的老乡之一。那么到这里，警方基本上可以判断，这两个人很有可能就是参与抢劫的劫匪。随后，警方对于酒店的保安傅培元和借车的陈培成经常往来的人进行了秘密调查，很快又发现了几名可疑人员。这几个人都是陈培成和傅培元两个人的老乡，曾经在一个镇子上上学，后来一起出去打工，并且一直保持着来往。案发之前他们都没有工作，没有收入，而且案发之后这伙人就一起去了厦门。通过各种手段发现他们出入的地点全部是宾馆跟夜总会，喝洋酒，送小费，非常大方。警方发现这伙人在厦门玩了一段时间之后，有两个人就匆匆离开了福建，到了外地，似乎并不想在当地继续逗留。种种迹象表明，这伙人就是当天蒙面抢劫粤凯酒店的那伙人。警方决定立即收网，首先对保安傅培元进行了抓捕。他也就把他的违法犯罪行为的事实向我们供述了。供述之后，根据他所提供的情况，我们专案组啊又分兵三路前往厦门、湖北还有上海，对其他的案犯进行追捕。2011年12月28日，参与此案的七个人全部被抓获，押回了泉州。而从案件发生到破获短短的10天时间，这个团伙抢劫的30几万元现金已经被他们挥霍殆尽了。这个犯罪嫌疑人作案之后啊，他把这个30多万的现金在短短的10天之内就用于购买这个高档的手机还有这个金银首饰，并且呢出入这个各类的娱乐场所，在短短的10天之内就挥霍了可能有好几十万的这个现金，最后我们追缴回来的这个现金就剩这个2万多元。让警方感到非常可惜的是，这伙人年龄平均才20岁，年龄最小的陈培成生于1994年，作案的时候还未满18岁。是什么原因让年纪轻轻的他们走上了这样一条不归路？在警方的审讯当中，他们交代了自己的作案动机和经过。保安傅培元交代，他和陈培成等几个老乡初中毕业之后都不想再上学了，决定出门自己挣钱，梦想着有一天能发大财。但是没有什么一技之长又不愿意吃苦的他们很难找到一个稳定的工作，可是又不愿意回家被父母看管，于是就在社会上混了，一起玩一起闹事，一起喝酒一起七七八八的。后来傅培元还因为盗窃被判了刑，出来之后就找了这个酒店保安的工作。出事前，陈培成突然打了一个电话给他，他说你那边有没有什么事情可以做，他说最近没钱花。我就半开玩笑的时候，我说你还不让我用公司保险箱啊。那天就是那样一句半开玩笑的话让陈培成认真了起来。他觉得抢劫可以很快弄到钱，而且有保安傅培元做内应，应该很容易得手。随后他就和另外几个人来酒店，以找傅培元玩为由踩过点儿。我带他们去看了一下，然后就给他们稍微介绍了一下，就是他问我那个保险箱在哪里吗？那个财务室是在保安旁边嘛，旁边那个保安室门那个门嘛，我们晚上没有门很好进，干嘛只有一个几点后有一个人看着嘛。经过几次踩点，陈培成等人清楚地了解到了酒店里保险柜的位置、监控探头的位置以及保安的作息时间。2011年12月18日凌晨，他们动手了。虽然没有保安傅培元的直接参与，但是由于陈培成等人对酒店的情况已经十分熟悉，所以很快就得手了。目标很明确的，就冲到那个人事部办公室里面，就单单去找这个保险柜，
把手一扳，保安一控制就走了。由于是第一次作案，几个人都很紧张，连捆绑保安的绳索都没有系紧。之后他们开车逃到了外地，把钱分掉了。为了庆祝这次抢劫成功，陈培成还用手机拍了一张他抱着赃款的照片以示纪念。一人分五万八，然后一人从里面抽3000块起来嘛，准备给付配人嘛。嫌疑人陈培成刚满18岁，其他几个参与者也都只有20岁左右。几个年轻人抢劫之后就开始了疯狂的挥霍，过了几天自己想象中的好日子，买手机买衣服，然后还去酒吧喝酒。但是陈培成说，这种有钱的好日子给他带来的并不都是开心，相反他们除了在娱乐场里疯狂挥霍之外，整天都是提心吊胆的。我说我不想玩，喝完那酒后也不知道，就一股气就想这样做，很压抑，觉得进来还好，在外面这样子也是担惊受怕的，不敢。我爸经常跟我说，他说人不要不会走路就想飞，我觉得现在总结的这句话挺有道理的。目前案件还在进一步的审理当中。平均年龄20，最小年龄18，这就是这伙犯罪嫌疑人的年龄构成。过去我们常说，很多年轻人犯罪是因为不懂法，法律意识淡漠。但是从这一伙人他们在案发之后的表现来看，那种提心吊胆的状态告诉我们，他们很清楚自己的行为在法律上的后果。所以这也给我们提出了一个课题，那就是在普法的同时，我们是不是也应该想一想，在这些年轻人的心里，除了法律的知识和观念之外，是不是还有一些东西需要我们去梳理。感谢您关注本期，请您继续关注中央电视台第一套节目为您带来的其他节目。明天同一时间再见。